地的房子真是太酷了，不再用土地使用指标，有地就能放，随时可搬走。只要您一个电话，我就把房子给您送到家。占地38平，2房1卫1阳台，大客厅，3面观景都落地窗，电动窗帘为您保护隐私。干湿分离的卫生间呐，洗漱洗澡互不干扰，全尺寸水小台，还有咱们智能美妆镜，咱们储物柜也都给你带的。冬天有地暖，夏天有空调，为您解决了冬冷夏热。装修全部在工厂做好，出厂即是成品，到您现场完成水电安装就可以使用。